嗨，大家好。上节课我们有讲到关于 ASO 优化的一些黑科技，那本节课主要针对 ASO 优化技巧以及 ASO 优化的发展趋势，给大家进行一些分享。首先，我们来看本节课的目标。第一点是了解关于 ASO 优化的相关技巧，第二点是对 ASO 整合营销有一定的认知。首先，我们来看关于 ASO 优化技巧。一共包括以下五点，然后第一点是优化时间。那么苹果会对新版上线的产品有一个保护期，一般的时间是3到7天。那么如果采用付费推广的话，我建议在这3到7天之前，然后就已经开始进行选词，要和渠道沟通，借助刚才之前提到的一些工具来关注苹果是否正常在更新榜单，那么避免长时间锁榜导致的优化效果无效。第二是关于热词，很多人在追求4600以上的高热度词，但是高热度词的诱惑下，往往会忽略了很多词可能是人为的，进行了机刷刷上去的，或者说积分奖导量，然后影响词的热度的变化。那么如果不关注热词的历史权重，那么过度的投量，一旦词的热度下降，会导致一些不可避免的损失。第三点是关键词，在填写关键词的时候，大家可以注意把一些核心的关键词或者需要重点优化的关键词放在最前面，这样也会使得更容易被苹果收录，同时相应的会提高一些权重。第二点是巧用副标题的权重。因为副标题的权重较高，所以在1到2版本之后，它也可以把一些重要的关键词放到副标题里面去，这样会有不错的效果。那么苹果最近新改了规则之后，副标题里面是不可以过多的堆砌一些关键词，并且不能放竞品的关键词。那这个时候大家就要需要注意一些。第四点是逗号。关于是否使用逗号，这个大家都有各有各的说法。然后我的建议是，如果你想要一些更精准的关键词，然后这个时候你可以选择用逗号；如果你想要更多的关键词覆盖，那么你就可以不使用逗号。第五点，曝光。然后关于曝光的话，我觉得它是一个精细化运营的过程。我们可以看一下这张截图。这张图是来自于苹果的开发者后台，在产品分析，然后选择产品之后，点击来源之后，可以看到这样的一些数据。前面有讲到影响 ASO 优化的效果，最后一点指的是社会化分享数据，即曝光量。曝光量如何来做效果评判和统计，其实就是利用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苹果会统计一款 App 在热门网站的相关数据。当一个用户通过某一个网页的链接来到 App Store 应用内，则一次，那么这一次的，App 启动内的所有的行为都会归功于这个网页的来源，这其中就会产生了展示次数、App 购买量、销售、App 使用次数这四个数据。那么这四个数据又分别代表哪些含义呢？首先，我们来看一下 App 的展示次数。它指的是你的产品详情页被一个设备，那么这个设备要支持 iOS 8系统或者更高的，或者更高，支持这样一个设备的访问次数。然后尽管可以不访问 APP 的详情页，就可以直接下载，然后或者购买产品。但是如果说，例如直接搜索，但是只有通过访问的 APP 的详情页，比如说看到整个的应用描述之后才会被记录一次完整的 APP 查看次数。APP 购买量指的是你的产品被首次下载之后的次数，同时它也要支持的是 iOS 8以上的系统。产品的更新，然后同一个 APP ID 下载到不同的设备上，或者重复的下载在同一个设备上，都不会额外的被记录。家庭共享导致的免费下载应用会增加购买量，但是收费应用不会算到里面。这里需要注意的是，还是只统计 iOS 8以上的设备。
第二点是可能会存在72小时以内的数据延迟。第三点是用户可以自己选择是否将自己应用的使用情况发送给苹果。所以说苹果的后台的数据统计会受各方面的影响，导致一些不准确的现象。销售这一点毋庸置疑，就是适用于付费产品，指的是产品的付费情况。那么产品的使用次数又是什么呢？产品的使用次数指的是应用启动到前台并且保持2秒以上的启动次数。如果一个应用在后台被切换到前台，会算作是另一次的使用次数。使用次数的总数是基于同意与苹果的开发人员共享诊断和使用情况的用户，数据会匿名的保护，而且算为一个总数。所以当我们不断的在提高产品的曝光的同时，也会影响到整个产品在 APP Store 的展现效果。从 APP 展现到下载安装使用，都有一套完整的精细化运营。这就对前面提到影响 AS 优化的10大因素中的产品截图设计、描述性文案的撰写等提出了较高的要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 AS 优化的渠道数据。在做渠道投放的同学可能还要关心到这一点。通常大家会采用 IDFA， 也就是说广告标识服务来进行数据审核，对。简单来说，就是由技术的同事在 APP 内嵌入一个 IDFA， 并且在后台数据库建表记录。当渠道合作之后，渠道方会提供一份含有所有下载用户的 IDFA 的 Excel 表格。那么提供这样一个表格之后，我们再和后台数据做一个匹配，匹配失败的数据就可判定为假量。但是所谓道高一尺，魔高一丈，因为 IDFA 也会被重新生成，所以这并不能真正的有效防止渠道来作弊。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对产品的其他数据维度来进行监测。这里建议大家可以通过友盟来查看一些数据。第一点是终端的属性，比如说设备、操作系统、运营商、联网方式，是在 WiFi 的情况下还是在 4G 的情况下。第二点可以来查看用户的行为数据，比如说访问页面、使用时长、使用次数、留存活跃等。第三点我们可以看用户的转化分析，一个真实的用户会经历点击、下载、激活、注册、使用目标功能的等行为。那么作为一个运营人员，要长期做好与渠道合作以及斗争的心理准备，了解渠道和用好数据才是一个刚刚的开始。接下来我们来了解一下 ASO 的发展和趋势。 ROS 的推广从早期的单一形式发展到现在逐步转向于多元化，各家的玩法虽然不同，但是优化的本质只有一个，就是位置和展示。加之市场并没有对用户做一个很明确的区分，所以就像之前所讲的，一切的优化都为了展示，为了位置。那么主要经历了以下几种方式，第一种是刷榜，第二种是积分墙，第三种视频广告，第四种社会化营销，第五种地推，第六种搜索优化。推广方式的多样化一定程度上是业务模式的需求，另外一方面是推广成本和效果的失衡导致，但是我们的要求并没有因此而降低。ROS 的推广也不再是一味的追求下载量和高榜单，而是逐渐转向于以下几点：精准、高留存、持久、稳定的榜单以及安全。所以过往单一有效、简单粗暴的推广方式就会显现出它的一些弊端。在不否定这种做法的前提下，分享我关于一些整合型推广的思考。产品推广中总是要经历一个从低潮到高潮再到疲软这样一个阶段，那么既然有起有落，就可以定义为这种推广属于一种间接性的推广，这就导致前期的效果很好，但是后劲不足，无奈大家的预算又有限，那么高成本难以维持，
这些情况都会成为广大负责推广的小伙伴头疼的地方。所以在产品初期，大家不要试图或者一味的通过刷量或者其他的一些违规操作来提高产品的排名，以此来获取到下载量。我建议一定要配合产品的每一个发展阶段来科学的安排一些推广计划。这里简单的举一个例子，比如说上学的时候，你作为班里的一个中等生，在一次模拟考试中抓住了机会抄了优等生的试卷，那么考试结果下来之后，不出意外你肯定会排在前几名，获得老师和父母的夸奖。但是接下来由于自身的不努力，或者说没有和优等生安排在一起，那么你凭借自身的能力考试出来的结果之后，排名肯定是一落千丈。那么讲到这里，我想大家都应该明白这是怎样一个回事。产品是一，推广是零，重视产品的用户体验，提高产品的活跃度留存，决定了后面推广的是否有意义。那推广的核心就是在策略，因为推广要做的就是整合资源，然后在必要的时候把所有的资源利用到最大化。最后我们针对整合型用于推广做一个总结，以基础优化为核心，结合投放 ASO 营销方案等推广方式在内，面向应用市场排名和搜索规则而进行的动态整合方案，高效的达成推广目标的方式，即为整合营销。那么今天的作业便是基于对 ASO 整合营销的理解，整合现有的资源，出一份可以有助于关键词优化的用于推广方案。今天的内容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